猫猫的赞美。你的小猫喜欢 bunting 吗？ bunting 就是猫猫们用头去摩擦东西的动作，所以当你的猫咪用头摩擦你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说它在 bunting。那为什么小猫喜欢 bunting 呢？这是因为猫的额头上有 scent gland 气味腺，也就是跟气味相关的腺体，而我们身上都有 scent 气味，因此猫猫可以在家人、好朋友和他们喜欢的东西上 mark their personal scent。这个就是猫猫的赞美 ，Kitty's compliment。今天你的猫猫有没有 bunting 你呢？关注我，了解更多 STEM 小知识。